就来看这个财政部主办的抽奖活动，竟然有4个人重复来得奖，引发着质疑，是毋是有造假，或者是内定？国税局一开始来强调讲，这个过程是公平公正，阁有请律师来验证。但是，才经过一天，财政部的处长李庆华接受到质询，就来反口径，讲已经请台北国税局详细来查证，因为这个重复得奖的几率实在真低，伊嘛感觉怪怪，所以才决定进一步来调查。你知道这件事严重在哪里吗？这件事在攸关财政部将来办的任何活动的公信力啊！财政部处长李庆华针对分段发票抽奖争议接受质询，就是要厘清，现在4位民众拢得200奖。查得怎么样？报委目前我还在查证中，还在查证。对，是。效率可以快一点，好不好？是，我们会积极请那个主办单位赶快办理，而且我们会将查证的结果对外来公布。讲的赶紧处理，只是今日讲国税局则强调，抽奖活动拢有律师见证，过程绝对公平、公正、佮公开。啊，现在今日讲就是解嘴讲要调查这件代志。我们自己也觉得有点奇怪，就是为什么会有这个同样的人，他在这个大奖，而且抽到同样的奖品，这件事情确实是有点需要进一步厘清的地方。民众骂甲无力，毕竟9万人参加抽奖，拢总3摆得奖机会，前2摆5位名额，上尾1摆有9位名额，都有4位民众真 lucky 呢，拢抽到200奖。我也有请那个统计学的教授哈，帮我问了一下，他只跟我讲说，这个已经小到哈。基本上很难比拟出来了。会当抽到200奖，几率到底有偌低？有网红利用 AI 计算，几率加到多少每1秒抽100奖？几若8年嘛真歹发生一道，用 ChatGPT 计算，结果嘛是0，差不多小连续10摆掉头奖，或者是同一个人捡天顶的青椒，结着2-3摆。基本政府里讲话真大声，到调查厘清，主管机关态度大东西，无怪互民众对偶像作业更加焦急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